中国第三艘航母下水已有将近六月，而国产第四艘航母也是网络上讨论的热点话题。关于中国第四艘国产航母是常规动力还是核动力的话题，不仅是国内各有各的看法，国外媒体也在分析中国第四艘航母到底采用何种动力方式。而美专家伊斯特伍德最近在美媒1945上发文表示，中国004型航母已经确定是核动力超级航母，中国已完成核航母设计工作。美专家认为，第四艘航母是中国军事装备大件的首要项目之一，004新航母有很大几率是核动力的，拥有核航母将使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正式加入中国核航母俱乐部。从军事角度看，中国拥有核动力航母后，其海军的远程投射能力将大幅度提升，完全可以捍卫中国的海洋权益。而且中国原有的命脉线从马六甲到印度洋可以被轻松置于其核航母的保护范围之内。其次，从政治角度看，拥有核航母可以促使中国成为世界核动力航母强国，将加强中国的战略地位和军事与政治的国际影响力。美专家表示，中国正在快速发展核反应堆技术，计划将在2027年实装核反应堆。中国船舶也表示，在建造一艘核动力航母之前，需要实现一个实质性的技术飞跃。而中国人对自己的造船能力很有信心，他们已经拥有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海军，所以发展核航母是无可厚非的。而且目前在常规动力航母上，中国也积累了丰厚的设计经验，如最新下水的003福建号航母，这艘航母的设计代表了目前世界常规动力航母的最高水平。福建号排水量8万多吨，采用了先进的电磁弹射系统，其可以搭载解放军最新的隐形机和舰载预警机，战力非常强大。除了没有采用核动力外，其他的技术指标完全可以和美国的福特级航母相媲美。美专家认为，中国已经完成了第四艘航母的设计工作，中国004新航母最快将在2025年开工建造，但是他没有明确给出消息的来源。不过除了伊斯特伍德，澳洲军事专家戴维斯也认为，中国的004航母将采用核动力技术。他表示，现在中国没有能力服役太多常规动力航母，后续建造核航母是最省事儿的。一艘常规动力的航母需要大量的补给舰船和海外军事基地，尤其是中国航母在远海部署时。现在如果要放弃发展核动力航母，未来配套的补给舰支出的成本就少不了。而且中国也没有那么多海外的大型军港，全世界也就美国可以满世界随便部署航母，因为他们有足够多的海外大型军事基地，中国肯定没法和美国比。